有缘的朋友，我们常听到积阴德这个说法，但你知道它背后的含义吗？为什么我们要这样说呢？虽然每个人都会做善事，但为何善行还分为积阴德和积阳德呢？这个问题，如果不是有修行经验的人，可能真的难以讲明白。简单来说，如果你做的善事被别人知道了，那就是阳善；如果你做的善事没人知道，那就是积阴德。阴德是指那些不为个人名利、不为他人所知的善行，就是你做了好事而不刻意宣扬，这就叫积阴德。这样的善行得到的福报才是最大的。大家好，这里是智慧人生，记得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与我们一起同修福慧。在当今社会，积德行善的理念依然被广泛推崇，人们常常通过不同的方式表达自己的善意，如参与公益活动、捐赠物品，或是在社交媒体上分享自己帮助他人的经历。这些举动不仅展示了个人的善良，更在无形中传播着正能量，鼓励着周围的人积极参与。然而，在行善的过程中，我们常常忽视了一个更深层次的概念，那就是积阴德。积阴德与阳德并存，但它们的内涵和意义却截然不同。阳德往往强调的是那些为他人所知的善行，伴随着社会认可的动机，而阴德则是那种隐秘的、无私的善行，通常不求任何回报和认可。虽然阳德在一定程度上能够增强个人的社会形象，促进他人与自我的认同感，但这种善行的背后常常潜藏着对外界反馈的期待和依赖。相比之下，阴德的价值却在于它不受外在环境的影响，纯粹来自于内心深处的善良与关怀。在本次，我们将深入探讨积阴德与阳德的定义及其在日常生活中的重要性。我们将分析积德的价值、因果法则及其对个人修为的提升，并提供一些实践建议，帮助每个人在繁忙的生活中找到行善的机会，真正理解积德行善的深远意义。通过这样的探讨，希望能激发更多人对行善的热情，引导大家在生活中追求那份默默奉献的善良，从而形成良好的社会氛围，促进人与人之间的和谐关系。在探讨积德的概念时，我们首先需要明确积阴德与阳德的定义及其区别。阳德通常被理解为公开的善行，这类行为常常被他人所知晓，受到社会的赞誉与认可。例如，参与慈善活动、捐款救助、义务劳动等都是典型的阳德。这些行为不仅能帮助他人，也能在社会上树立良好的个人形象，提升自我价值感。因此，阳德往往与个人的名声、荣誉紧密相连。然而，积阴德则是一个更加深邃和隐秘的概念，它指的是那些在不为他人所知的情况下所做的善行。这类行为不追求任何的回报、赞誉或关注，而是出于对他人苦难的同情与对社会责任感的自觉。
阴德的代表行为包括匿名捐款、默默帮助邻里、关心身边需要帮助的人等。这些行为的动机完全来源于个人内心的善良与真诚，而不是为了获得外界的认可。因此，积阴德强调的是一种无私奉献的精神和内心的满足。两者之间的根本区别在于目的与态度。阳德常常伴随着外在的奖励和认可，它带来的不仅是他人的赞赏，还有自我价值的确认。而阴德则更注重内在的道德自律与责任感，它的存在和实施与外界反馈完全无关。正是由于这种内在动机的纯粹性，积阴德被认为能为个人带来更为深远的福报与幸运。在现代社会中，阳德行为虽值得鼓励，但过于追求外界认可的善行，有时可能导致善行的本质被扭曲。相比之下，积阴德在这方面更具魅力与价值，因为它使我们能够在纷繁复杂的社会中保持对人性的理解与对他人的关怀。通过积阴德，我们不仅能够提升自身的道德修养，更能在潜移默化中影响周围的人，形成一个更加友善和和谐的社会环境。正因如此，在日常生活中，我们应更积极地去实践阴德，追求那份不求回报的内心宁静与满足。积阴德的重要性体现在多个层面上。首先，它是提升个人道德修养的重要途径。通过践行阴德，我们可以培养出一种无私的心态，学会关注他人的需求，而不是仅仅关注自身的利益。这种内心的善良不仅能让我们在面对他人时更具同理心，也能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更有责任感。随着时间的推移，这种品质将成为我们个人性格的重要组成部分，促进我们在各个领域的成长与进步。其次，积阴德对社会和谐的建设至关重要。在一个充满竞争与压力的社会中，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常常变得冷漠与疏离。然而，当更多的人开始践行阴德，默默付出善行时，社会的温暖与关怀便会悄然升温。我们可以想象，当一群人都在积极为他人考虑时，整个社会氛围将会变得更加友好与和谐。这样的环境不仅能够提升个体的幸福感，也会对整个社会的文明进步起到积极的推动作用。此外，积阴德还有助于个人的内在成长与心理健康。当我们选择做一些好事，而不追求外在的表扬与认可时，内心会感受到一种独特的满足感和快乐。这种来自内心的愉悦比外界的赞美更加持久，因为它源于自我价值的实现和道德信念的坚守。在面对生活中的压力与挑战时，这种积极的心理状态能帮助我们更好地应对困难，保持内心的平和与坚定。从长远来看，积阴德不仅关乎个人的修为，也与个人的命运息息相关。许多古老的智慧都提到，积阴德能够为后代带来福气。一个家庭或个人如果常年累积阴德，便会在无形中为自己和家人铺设一条幸福与平安的道路。
这不仅是对个体努力的回报，更是对整个家庭的庇佑。可以说，积阴德是一种无形的财富，它的价值常常超越了物质层面，潜移默化地影响着我们生活的方方面面。因此，在当今快节奏的社会中，我们更应重视积阴德的重要性，以实际行动为自己和他人创造美好的生活环境。通过小小的善举去点亮他人的生命，让阴德在每一个人的心中生根发芽。只有这样，我们才能共同构建一个更加美好、和谐的社会。所以，积德的价值在于，它不仅关乎个人的道德品质与修养，还影响着家庭、社会乃至整个时代的风气。首先，积德是个人内在修养的体现。每一个善行，无论大小，都是对自我道德信念的坚守与践行。当我们在生活中不断做出善举时，内心的善良便会逐渐被激发，个人的道德素养也会随之提高。这种道德修养不仅能增强我们的自信心，还能在日常生活中提升我们的心理健康，让我们更加快乐和满足。积德的另一个重要价值在于，它促进了人与人之间的信任与和谐。一个充满善良与善行的社会，总是能吸引更多的人参与其中。当每个人都在努力行善、积德时，社会就会形成一种积极向上的氛围。这种氛围能促进人与人之间的理解与包容，减少矛盾与冲突，进而提高整体的生活质量。在这样的社会中，大家的关系变得更加紧密，相互支持与帮助，形成一种良性的循环。此外，积德也在一定程度上提升了社会的道德标准。那些致力于行善积德的人，往往会成为他人的榜样，影响周围的人。当更多的人意识到善行的重要性，并积极参与其中时，社会的道德底线便会逐渐提高。正如古人所言，积善之家，必有余庆。这句话不仅表达了对积德者的祝福，更反映出一个社会的整体风气与道德水平。积德的价值还体现在其对未来的影响。我们常常提到因果法则，即我们的每一个善行都会在未来以某种形式回馈到我们身上。当我们通过积德来帮助他人时，这种善意的种子会在未来生根发芽，带来意想不到的回报。这种回报可能是直接的，也可能是间接的，但它的存在是无可否认的。因此，积德不仅仅是对他人的帮助，更是对自己未来的一种投资。在现代社会，积德的重要性更是愈发凸显。面对竞争激烈、物欲横流的环境，许多人可能会忽视道德的力量，追求短期的利益。然而，真正的长久幸福与成就，却往往来自于那些无私的善行与持久的德行积累。我们需要在快节奏的生活中，保持一颗善良的心，以德行来引领自己的生活，促进家庭的和谐，推动社会的进步。积德的价值不仅在于个人的修养与幸福，还在于对社会的积极影响与对未来的美好期许。通过不断的行善积德，
我们不仅为自己创造了美好的生活环境，也为社会的和谐与发展贡献了一份力量。在这个过程中，个人的成长与社会的进步是相辅相成的。只有当每个人都意识到积德的重要性，才能共同构建一个更加美好的未来。于是，在深入理解积德的重要性与价值后，我们需要具体的实践建议，以便将积德的理念落实到日常生活中。首先，我们可以从身边的小事做起。无论是在家庭、学校还是工作场所，我们都可以通过一些简单的善行来积累德行。例如，在家庭中，可以主动帮助家务，关心家人的情感需求，给予他们支持和鼓励。这样不仅能增进家庭关系，也能培养一种和谐的家庭氛围。在学校和工作场所，我们可以鼓励合作与互助。面对同学或同事的困难，主动伸出援手，提供力所能及的帮助。例如，课业上遇到难题的同学，我们可以耐心辅导；工作中遇到挑战的同事，我们可以积极分享经验与建议。这样的行为不仅能为他人带来实际的帮助，也能在潜移默化中影响身边的人，让更多人意识到积德的重要性。其次，参与志愿服务也是积德的有效方式。可以选择加入一些社区服务组织，参与到志愿活动中去，比如帮助孤寡老人、关爱流浪动物、参与环保行动等。通过这样的方式，不仅能为社会贡献自己的力量，还能扩展个人的视野，增强对社会的责任感与使命感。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能够结识到志同道合的朋友，形成一个积极向上的社交圈。另外，积德的实践还可以通过分享善行的故事来实现。每当我们遇到感人的善举时，不妨将这些故事分享给周围的人，通过言传身教的方式，让更多人受到鼓舞。这样的分享不仅能传播善良的种子，还能增强社会的正能量，让更多人参与到积德的行动中来。社交媒体也是一个良好的平台，我们可以利用它发布一些关于行善的动态，吸引更多人的关注与参与。再者，制定个人的积德计划也是一种有效的方式。可以尝试设定一些小目标，例如每天进行一次善举，每周参与一次志愿活动，或每月分享一次善行故事。通过这种方式，能够更系统地积累德行，也能在不断的实践中找到更多的乐趣与意义。每当完成这些小目标时，我们会感受到内心的充实与快乐，进一步增强继续行善的动力。此外，重要的是要保持对积德的持续反思。在日常生活中，我们应当定期审视自己的行为，思考哪些方面做得好，哪些方面还有提升的空间。通过自我反省，我们能够不断调整自己的行为，向着更高的道德标准迈进。这种自我反思的过程，不仅能帮助我们提高道德素养，也能加深对积德意义的理解。最后，倡导家庭与社区的共同参与也非常重要。
可以组织一些家庭或社区活动，鼓励大家一起参与志愿服务，分享善行故事，甚至进行一些公益募捐。这种集体参与的方式不仅能增强大家的凝聚力，还能形成良好的社会风气，让善行成为一种普遍的价值观。通过以上这些实践建议，我们可以在日常生活中积极地积德，促进个人的道德修养与社会的和谐发展。在这个过程中，积德不仅成为一种生活方式，更成为我们心灵深处的信仰与追求。每一个善行都将积累成我们人生的厚重底蕴，让我们在追求幸福的道路上始终保持一颗善良的心。最后，在探讨了积德的实践建议后，我们不难发现，积德不仅仅是一种道德行为，更是一种生活态度和价值观。通过积极参与日常的善行、志愿服务以及分享感人的故事，我们可以在不断的实践中积累德行，为个人和社会的和谐发展贡献力量。每一份善行都像是一颗种子，在我们心中播下善良的种子，逐渐生根发芽，绽放出美丽的花朵。积德的过程也是一个自我成长的旅程。在这个过程中，我们不仅提升了个人的道德修养，也增强了对他人和社会的责任感。当我们在帮助他人时，实际上也在不断丰富自己的内心世界，体悟到人生的更深层次的意义。积德让我们学会珍惜身边的人与事，让我们的生活充满温暖与感动。此外，积德的价值还体现在它所带来的社会影响。当越来越多的人参与到积德的行动中时，善良的力量会在社会中蔓延，形成一种良好的风气。这种积极的社会氛围不仅能提升人们的道德水平，也能推动社会的进步与发展。我们每个人都是这场善行运动中的一份子，只有每个人都行动起来，才能汇聚成改变社会的强大力量。最后，我们应当意识到，积德并不是一朝一夕之功，而是一个需要持续努力的过程。无论是在生活的哪个阶段，我们都可以通过不断的实践、反思与分享，将积德的理念融入到自己的生活中。这样，我们不仅能收获个人的成长与幸福，还能为周围的人带来积极的影响，共同营造一个充满善意与关爱的社会。因此，积德的实践与传播，不仅是对我们自身道德修养的提升，更是对整个社会责任感的积极回应。让我们在追求个人幸福的同时，也不忘践行善行，为他人、为社会带去一份温暖与光明。通过这样的努力，我们将共同创造一个更美好的未来，让善良的种子在每个人的心中扎根发芽，开出绚烂的花朵。感谢你看到最后，回复一句三阳开泰，祝愿你阳气永驻，与光明相伴。如果今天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请按个赞给我响应。还没有订阅频道的，请点击屏幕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建立连接，随喜转发，功德无量。